今天我们要教近色，近色不知道有没有用？好吧，管它有没有用，就先来用。滑鼠左上点一下，右下点一下，把它冲起来。按 I 空白键。好，然后呢，比如说在现在这边再点一下左键，往下拉，你会发现它会旋转。意思说呢，它就是沿着我们现在这个黄色的，黄色的就有点像是它的镜子，然后就把它反射到另外一边去。所以如果我们要正交的近色，我们当然也要把这个正交打开，就变成这样，就变成这样，就变成这样，这样。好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按 ESC， 哦，不见了，等一下 ，MI 空白键，点一下，再点一下，按一下空白键，好，就变成这样。可以干嘛吗？也不确定可以干嘛，就是这样。拜拜。